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子晨。今天要和你聊聊的是皮带异音。如果你的皮带也会叽叽叫，或者是你对车子有兴趣的话，千万不要错过今天的影片。我会和你分享为什么皮带会发出异音，那发出异音应该要怎么办。好，OK，接下来这台呢也是我的车，不对，还是我的车。那这个呢就是我的外部的皮带，那这个它容易发出叽叽叽的那种嘈杂的刺耳的声音，那就和大家分享一下为什么会有那个声音。因为我前一阵子有一个朋友，他开的是Yaris 的车子，然后他有这个声音，然后他非常的害怕。然后就赶快开来找我这样子。那天是假日，所以呢，我就想说，拍一期视频，就是拍一支影片，和大家分享说为什么皮带会发出这种吱吱的噪音，然后也是蛮多人都会遇到的问题。所以呢，首先呢，会发出这种噪音呢，绝大多数呢都是因为皮带打滑了，就是皮带它没有，就是这个皮带盘转一圈，皮带没有跟着转一圈，就是它有滑差，滑差的时候呢，就会发出叽叽叽的声音。那为什么会滑差呢？其实它的原因非常非常的多。那我先来大概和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么这皮带呢，就是要带动各个部件去运转。你看，这是引擎的曲轴，引擎一发动以后，曲轴就开始旋转。那这个它用皮带呢去带动其他的部件，像这条呢就是带动压缩机，那这条带动发电机，那这一条呢除了发电机以外，还有这颗是水泵浦，然后它再利用水泵浦呢去带动动力方向盘的泵浦，所以呢，当发动以后，这里开始运转，那其他的部件也会跟着运转。当皮带有滑差的时候，就会发出噪音。那为什么皮带会有滑差呢？绝大多数都是皮带太松了。看它这个皮带呢是有一个紧度的，就是如果太松的话，它就会打滑。那这个皮带的松紧是可以做调整的。每一个像我这台车是每一个皮带都可以调整。那还有一个原因呢，就是皮带呢，因为它是橡皮跟这个纤维材质去做的，所以呢，这个皮带你新鲜的时候摸起来它是很有弹性，感觉软软的。可是它因为一直热，就是引擎很热嘛，然后冷却热了又冷却，那久了以后老化了以后呢，这皮带摸起来就干干涩涩的，这时候呢就没有那种 QQ 的感觉，就非常容易打滑。看它这个皮带钩是直的。那如果你的皮带磨得很干很涩的话呢，它就容易打滑，抓不住了。那这时候呢，你可以做一些调整，或是如果真的不行，就要做更换这样子。那除了皮带容易有声音以外呢，这个如果有一颗舵轮这个轴承坏掉或是咬死，那皮带一样会打滑，因为当舵轮不会转的时候，或是曲轴皮带盘脱胶以后呢，反正呢，这些皮带盘、这些皮带的舵轮轴承、张力器，只要有一颗出了问题，不管它是咬死了，或是脱胶了，还是说它这个偏移，就是微调，就是有点歪歪的话呢，都一样会造成皮带的异音。所以，如果你皮带有出声音的话，你自己可以先稍微看一下，然后呢，就尽快到修理厂去检查。OK，我们接下来换一台新一点的车子。OK， 接下来这台是福特酷卡的车子，然后因为空间有点小，比较不好拍摄，但是勉强可以。那我们现在画面最左边呢，最左边这颗呢叫做皮带的张力器，它这台车子是只有一条外部的驱动皮带拖所有的配件，然后它左边这颗呢是皮带的张力器，就是自动调整的舵轮，然后它会自动去调整皮带的松紧，它有一个像弹簧这样子，会把皮带弹紧。那跟刚刚的那个Toyota 那台老车呢就不一样。那刚刚那台是手动调整，这台就是自动调整。然后那一颗呢，那一颗3颗螺丝的是水泵浦，但它水泵浦是你有看到吗？它是反面的。
就是皮带是用反面勾的。那这种水泵谱它的皮带盘是铁的，然后它又是反面勾的，这种的话，它如果老旧了也会容易出声音，因为那个反面勾的皮带盘，它如果生锈的话呢，就是它是平的嘛，所以特别容易打滑，所以有些车子就是刚发动的时候会有叽叽叽的声音，然后过一阵子就好了，但很有可能是反面勾的皮带盘上面的锈被磨掉以后，它就好了。还有一种可能呢是，因为皮带老化变得比较硬，所以呢它在热车以后它就稍微变比较软，然后它的声音也就消失了。那以上呢这几个呢就是皮带发出声音的可能。那我是建议大家呢，如果皮带出声音的话呢，就要去修理厂检查。那如果断掉一个的话，就少一个功能。那如果像现在这种酷卡的车子一断掉的话，就什么都没了。这个断压缩机呢就没有冷气，然后没有发电，然后水泵谱也没有的话，就会引擎会升温度。所以呢，这个皮带呢是要每次保养都要检查，然后如果有异音的话，就要赶快去给修理厂检查。OK， 最后帮大家总结一下刚刚说的皮带发出异音的可能的几个原因。首先最常碰到的就是打滑，就是皮带太松打滑发出的叽叽的声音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皮带老化太涩了，太涩也会容易出声音。太涩呢就容易抓不住，所以也会容易出声音。第三个呢就是刚刚说的，像刚刚那种反面的那种水泵谱舵轮，光滑面的铁的舵轮容易生锈，然后生锈以后刚发动的时候也容易有噪音。那锈磨光以后就会稍微比较好。那第四个呢？第四个是这个舵轮就是轴承，不管是发电机的调整的固定的 power 的压缩机的，只要有一颗偏移，就是歪掉了，轴承歪掉，或者是锁死了，它也会发出噪音，因为它锁死以后拖不动，不然就是歪掉以后就松掉了嘛，所以它也会发出噪音。第五个可能呢，它有可能是曲轴皮带盘脱胶，就是曲轴皮带盘的中心转移圈外圈却没有转移圈，这时候有滑差，它一样会有噪音。OK， 以上就是和你分享5个可能。那如果你有什么要补充的话呢，欢迎在下方帮我留言。OK， 那感谢你的收看，我是子晨。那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，欢迎你帮我分享给你对汽车有兴趣的朋友，或是你也可以追踪我的 IG，我的 FB， 我有社团，然后我有粉丝专页，都可以。好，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帮我开大灯看看。